如果你的缺氧程度不是很严重，那我们就考虑直接做手术。这么个小问题还动手术啊？奶奶一听就上头了，平时偶有感冒睡不着，随便就治好了，怎么这次医生一看就要做手术？那么严重啊？不可能！孩子奶奶严重怀疑医生的水平。做手术这个安全不安全系数到底有多少？难道就没有别的办法？其实很多你以为的小事，对孩子来说是大事，甚至是致命的。孩子呼吸不畅，晚睡打鼾，睡眠质量极其不好，已经持续1年多时间了。很多时候只能母亲整宿的抱在身上，夜夜难眠。医生再一看，发现胸廓都已经变形了，这是典型的重度寒症，医学名称叫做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。它可能导致孩子精力恢复不够，影响发育，或者白天多动，无法集中注意力，情绪焦躁。手术还要在孩子血氧正常的情况下才能做。假如孩子晚上睡眠很差，血氧很低，那就不是手术那么简单。经过医生的耐心解释，家长终于答应听从医生安排。